大家好，今天这支影片要教的内容是声音播放的控制，还有物件池的管理。那一般来说，我们在播放一个音乐的时候，播放一个声音好了，我们都会新增一个 gain object， 然后给它一个声音播放器。那在游戏中一直升一直砍，一直升一直砍。那这种方式其实很消耗资源，就是你每一次要新增一个 gain object 的时候，机体都会拨一块空间让你来升这块 gain object。那物件池的概念就是把你这个东西关掉再打开，这样子可以避免一直吃机体的问题。那我们来讲一下物件池的概念好了。假如说，我看我画了几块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，1。好，今天假如说有7个音效播放的物件，那为什么是7块呢？就是根据你一开始去设定的数量，你如果一开始设定100块、200块啊，那也可以，就有好有坏啊，等一下会讲到。那今天如果我要播放一个声音的话，它会从第1个、第2个、第3个这样一直去使用。那假如说我播放到第5个的时候，第2个突然好了，那它还是会播放，然后它会看哪一个已经没有在使用，然后回去使用这样子。那假如说今天全部都正在使用的话，它会再新增一个第8个。那你会说，这还不是动态新增？是没错啦。不过你升第8个之后，它就不会再消失了，它永远都是第8个，就等于是有点像是在记录你同时播放声音的最大数量。那你说这样子动态新增还是动态新增啊？那你可以一开始设定100多个啊，对不对？一开始那个总比在游戏中那个影响游戏体验好吧？对吧？那主要还是吃记忆体的部分啊，那个应该是不会到那个。OK， 那我们来实做一下。我有去下载一些音乐，但这些音乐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我们要怎么去播放它，怎么控制。这个场景删掉。那我先新增好这些脚本啊，免得我电脑开起来太累了。通常我在控制音乐的时候，我会给它一个控制的物件，音乐盒。那来看一下。我们先把它全部抓进来。那我们会用 resource.load 把它抓进来。resource.load 它就是会去抓一个叫 resource 资料夹底下的所有，就是看你怎么使用了，它会去抓 resource 底下的东西。然后后面小括弧是路径 F8，public 看一下 F8。那现在直接执行一定是没有，因为我没有新增 resource 资料夹，加一下。直接把 audio 全部丢进来。那你会说，我刚刚指定的路径是这个，那这里一点音乐都没有，怎么办？它其实会一直，如果你用 resource.load 的话，它会找你这个资料夹下面的所有跟这个形态一模一样的东西，所以资料夹分类很重要。有抓到就是成功了。好，这样就是有了69个，总共69个。OK。大家来看一下，那我们要先做新增物件池的物件，先这样子。
先写一个能设定的变数，10个好了。好 ，int，OK。有时候边讲话边打程式码，可能错乱。我也在学习啊。size，哎，没有复制到。好，那我们要写一个回圈，让它一直去做重复的生出物件这件事。那要怎么做呢？GetObject 点obj new GetObject。那其实这样子就可以生出一个新的物件，不用其他东西。那新增 GetObject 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小括弧，这个小括弧里面可以打你要的物件名称。OK， 那还要加一个 component。不对，OCE OK， 这个声音播放器F8， 好看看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好，那东西全部生出来。通常我要管理的时候，我就会把它丢到子物件里面。那我们来做一下好了，要把它关掉，然后塞进子物件。那这边要注意的是，如果你要 set parent 的话，就是设定自己的副物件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抓到 transform， 就是这样。这里跟 parent 有关的东西，只能去抓啦，不能去设定，所以要用 transform， 要抓到 transform 下面，这边就有 set parent。他会说你的法条是谁 ？list 点 transform 是这样子继承，不对，它是方法。好，没错。好，这样子就都进来，然后都是关闭的状态。那我们要使用的时候，就是塞一个音乐给它，然后让它播放，然后再根据自己音乐长短去关闭。写个方式。那我们要给它一个可以让别人写的引数，就是阵列名称，阵列的索引值。OK， 那接下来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，今天你要给它一个抓其中一个让它去使用，你要抓哪一个？啊，这个是很好的问题。using 一下，上面可以复制，点 generate 这里面只要引入这个函式库的话，就可以使用 list 相关的东西。那我们来新增一下。这个东西有点像 list， 它是 list 衍生出来的，就是它有点像是排队的概念，就先进先出。那为什么要这个不用 list 呢？那因为你用 list 的话，你还要去
就是我们没有必要用到这么精准的去控制，我们只要可以抓一只，然后放入一只就可以了。我们只要做到这件事就可以。那它刚好有这个功能，我们就拿来用。F8 ，OK。那在这里的时候，我们每一次新增进来，我们都要加进去。加进去有一个方法，这个对 ，encode，再来是塞的物件 F8，这样子没错。那我们就可以拿出来使用了。怎么拿出来使用呢？就是先给它一个空物件去装。那看这支影片的时候，其实会看到我很纠结一些变数名称，其实很正常啦，因为我英文也没有很好，就是也会常常陷入命名地狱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抓进来之后，它会丢一个最新抓到的东西给你用，那它会把存进去的东西放到最后一个 ，OK， 点 set activity， 我们先。那我们要播放第几个音效呢？就是有点卡多了，手 clip， 就是它现在要放什么声音，那我们就抓到了音效，塞入收音机。OK， 那你塞进去之后，你还要叫它播放。不然它不会鸟你的呀，对啊，不会鸟你。好，那基本上这样就算完成了吧，算完成一半。OK， 那它什么时候要关闭呢？现在还没做到这里，我们来写一个简单的控制好了。那今天看这支影片可能会有点吵，因为要测试音效能不能播放，会有杂音。KUIC 大写，那就 A 吧。那会呼叫一个1号出发。这样就一个一个弄出来，但是它不会关闭啊，因为我们还没写。好，那我们要给它一个控制的时间。set 一下。那这个 timer 的话，就会是这个音效的长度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在这个长度之后马上把它关掉。这个时候我第一个想到的做法就是写成了，真的很好用。我觉得写游戏用运体写游戏一定要玩一下写成。用体线 recover。
那这里可以塞一个 GameObject， 我们就丢进来。Return new wait for second， 那这里就带入刚刚抓到 timer， 就是在这段时间之后做什么事情，一进来之后做什么事情这样。那之后要把它塞回去，然后把它关掉。就是这个物件，我们会传这个进来。然后关掉，把它塞回去。那这边要呼叫一下 ，coroutine， 刚好 start coroutine 它可以塞一个参数，就这么一个，它可以是任何的物件。那我们就丢 GameObject 进去，就是刚刚你要拿来使用的这个 GameObject。F8 看一下。它就一个一个关掉。它后面用完之后，发现前面还可以用的时候，它就会再回头使用。那现在其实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当你用报表的时候，它会说你有个错误，就是你里面都没东西了，但你还是要用，硬要用。所以这边要写一个防呆，在这里。这念 Q 点 count 小于等于0的时候，然后要做这些新增这件事。那我们养成一个习惯，把它写成副程式吧。把这些全部抓进来，贴回去。OK， 那它就会生一个新的。如果它东西用完的话，它会生一个新的。OK， 看一下。彼此报表。没办法再按更快，这是极限。好，那音效控制加物件管理的教学差不多就到这里。应该没有什么要讲的。Update 这里顺便教一下怎么从别的脚本使用抓这个脚本好了。就是从，假如说我今天有另外一个脚本。我已经新增好，叫 test script。那来开一下。今天要先抓，直接抓脚本名称。OK， 那它就进来了。那其实这个还不等于它，因为就像是物件的概念，可以有很多个 audio play， 那要看是抓哪一个。现在写的语法不一定是最漂亮的啦，不过只要看懂功能就好。那就看它有没有建议。
刚想起来很重要的事情，这个一定要 public， 这个function要 public， 不然其他脚本不能用。最后来看一下，看有没有抓到，因为如果有抓到的话，这边就是有抓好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它就会写 none， 就是现在这样。OK， 那把这边抠过来。那要怎么呼叫呢？就是打这个变数的名称，然后点。那我通常自己命名的function，我都会开头加 F_n 底线。那你直接打 F_n 底线，应该就会找到刚刚命名的function。就是命名有一套规则，让我自己比较好去找。那它会要塞一个参数，就是你的 number， 你要播放第几个声音。那我来播放个第10个好了。第7个好了。这样就完成了。然后播放完，不知道有没有砍掉。有很久，这个声音比较久，可能是回音吧，对吧？那就看，我觉得就看游戏大概要多少声音，决定一开始初始化的数量，这个 size。OK， 那这支影片教学就到这里。谢谢大家收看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